注意听，轰了，这个声音是不是感觉要下雨？其实这就是新版本的轰炸区声音。再听一下旧版本的轰炸区声音啊。这两多远距离的轰炸，感觉好像都差不多哎，但是新的呢？是不是感觉明显的增加了低音效果以及远近层次感 ？PC 模拟器音效全新升级，真的有点不一样。给你们听一下区别啊，这是以前落伞的声音，这是现在落伞的声音。开伞的一瞬间就可以感觉到人物好像在拉绳子，包括了我们的风声都增加了细节。然后这个是旧版的打开背包声音以及拾取物资的声音，这个呢是新版本的，是不是感觉明显的更清晰？这个是旧版本的切枪，新版本的切枪，还有换配件的时候可以感觉更加的明显，声音不一样。然后这个是旧版的脚步声，这个是新版的脚步声，这个倒是改变不是很大，稍微的清晰点了。以及飞机音效，这个是旧版的，这是新版的。关键的是后药的音效，这个是旧版的喝可乐，这个是新版的喝可乐。是不是感觉开屏的声音更生动了？特别是第一人称下，这个是旧版止痛药，直接就是吃了的感觉。这个是新版的，打开了药瓶后才倒进嘴里，增加了细节化。再给你们看一下第一人称视角下的感觉。这个是旧版的绷带，这个是新版的绷带，多了细微的撕拉感，哪怕是医疗箱。这个是旧版的。这个是新版的，是不是感觉明显的不一样了？最重要的是投掷物，这个是旧版的手雷，这个是新版的手雷。炸一下耳朵都嗡嗡嗡的。然后这个是旧版的燃烧瓶，这个是新版的燃烧瓶。兄弟们觉得有什么区别呢？